我的 BOA 银行2年使用过程中遇到的一些问题，以及要如何去解决。开 BOA 可以收虚拟货币交易所的资金吗？账户稳不稳？会不会用了一段时间就被封控？我在中国，我没有在美国，我怎么去使用这张卡呢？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我在2020年的时候开通了 BOA 美国银行的账户，到目前为止使用了大概有2年的时间。这2年的时间内遇到了很多的问题，一方面是自己的问题，另一方面是我圈子里其他小伙伴使用遇到的问题。比如有的小伙伴自己的账户被关闭，不知道是自己什么原因被关了，还有的就是账户被关了之后还能不能再开户，还有的小伙伴自己的网银被限制，没有办法去登录。今天的视频就和大家复盘一下我的 BOA 银行2年使用过程中遇到的一些问题，以及要如何去解决。首先，我开 BOA 账户最主要的目的有2个，一个是美元储蓄。我们都知道现在人民币是不断贬值的趋势，导致美元的资产变得更加的诱人，而且美元现在作为世界货币的地位丝毫没有受到任何动摇，持有一部分的美元现金也是一个非常不错的资产配置的选择。第二个目的就是为了做更多的美国资产配置，比如说去炒美股，或者购买美国的企业债券或者国债。其实的话，我自己本人并不会持有太多的现金，因为美国它是一个零利率的社会，再加上最近美国的通货膨胀也比较严重，如果只是把钱放在银行账户，那么其实就相当于处在一个不断贬值的过程，是负利率。所以在这个时候的话，我们可以去开通一个美国的券商账户。虽然说 BOA 银行它是自己旗下有美林证券的，但是开户是需要美国的税务居民才可以去开的。目前的话，支持非美国税务居民开户的美国本土券商，大家可以考虑德美利证券、盈透证券或者嘉信理财。具体的开通教程，大家可以去看我的这些视频教程。在开通了券商之后，我们就可以把自己的 BOA 账户绑定到券商的后台，然后进行正常的出入金，购买股票或者购买债券。我自己本身也是长期生活在中国大陆，因为我在 YouTube 上做了一些视频，受到了大家的一些关注，也结识了很多生活在美国地区的华人朋友，所以就经过朋友的介绍，开通了美国银行的账户。美国银行是美国的第2大银行，规模仅次于摩根大通。可以说有了一个 BOA 美国银行之后，我们几乎所有的需要美元消费或者投资的场景都能够通过这个账户来满足。比如说我们要去做美元储蓄，我们可以直接把资金放在支票账户里面，但是支票账户是没有利息的，我们也可以去选择去开通储蓄账户，储蓄账户有 0.01% 的利息，聊胜于无。在2年前我开通 BOA 的时候，还可以去远程申请到 BOA 的押金信用卡，但是目前的话已经没有办法去开信用卡账户了，因为有很多远程开户的人刷了信用卡几千美元之后就不还款了，导致很多华人开的账户都产生了大量的坏账，这个是对开户银行经理有影响的。所以目前的话 BOA 的信用卡账户是没有办法再进行远程代开了。我现在也比较后悔当初没有开 BOA 的信用卡，失去了一个好机会。目前我正在养 Cyber 和 Capital One 的信用卡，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去看我的这2期视频。其实开了 BOA 银行账户之后，大家最关心的一个问题就是这个账户稳不稳，会不会用了一段时间就被封控。答案是 BOA 的账户很稳，但是前提是一定要遵循美国人使用银行账户的习惯。下面就和大家分享几个账户被关的例子，方便大家理解。首先一定会被关闭账户的操作就是频繁的大额资金转进转出，这里的大额通常是指1万美元以上。那么多久算频繁呢？1个月2次以上就算了。在使用 BOA 或者其他美国银行账户之前，我们要先问自己一个问题，如果是美国人，他们会怎么使用银行账户呢？最常用的功能就是每个月收工资，直接公司滴滴存款到支票账户，日常消费一般都是刷信用卡，交房租水电费一般是写支票，投资理财一般是把支票账户绑定到券商或者理财账户，直接去扣款，基本不会用到网银转账的功能。那有的小伙伴会说，如果是我借钱转账给亲戚朋友呢？
当然，偶尔1次2次的大额转账是没有问题的，银行顶多只是先冻结这笔交易，需要我们电话联系客服，确认是本人操作，确认资金用途，确认不是诈骗，那一般还是可以转出去的。所以偶尔1次2次的转账完全不用担心账户被封的问题。但是如果超过正常水平了，比如说1个月10几笔甚至几十笔大额转账交易，今天收到钱明天就转出去，这在银行眼里根本就是不是正常的使用习惯，只会被认为这个账户是在诈骗别人，或者被诈骗了，或者是在洗钱。这种情况银行100%会关闭账户。2年前还有很多小伙伴会通过 BOA 内置的 Zelle 来转账，规避直接电汇转账的风控。但是这2年这么做的人太多了，导致银行升级了风控，通过 Zelle 频繁大额转进转出也会被认为是洗钱，也会被关闭账户。还有的小伙伴会说，我自己没有频繁的转进转出，那为什么账户也被关闭了？我看了一下这个小伙伴的账单，发现他有一笔给美国喜马拉雅公司账户的交易，而这家公司在 CNN 的新闻上明确被标注为可能是诈骗团体。美国的整个银行系统都被喜马拉雅公司进行了重点监控，但凡是和这家公司有资金往来的，一律都会标注为风险账户，关闭账户也是迟早的事情。另外一种被关闭账户的情况就比较冤了，有很多小伙伴会觉得，我 BOA 账户里面已经存了9万美元了，给银行送了这么多钱，那账户肯定是没有问题了吧？然后有的小伙伴就找我说，突然收到了邮件说账户被关闭了，然后我就问他最近有什么操作没有，这个小伙伴说最近几个月都没有任何的操作，也没有登录网银，也没有消费。其实这个就是被关闭账户的另外一种常见的原因，长期不登录网银，也不消费，不转账，不去使用账户，这就会让银行觉得这个账户是休眠账户。长期的休眠账户对于银行来说是没有盈利价值的，还会浪费银行的资源，所以银行是会关闭休眠账户的。至少我们要去消费，去刷卡，这样银行也会有一定的手续费的收入，才会觉得这个客户是有价值的。那么有小伙伴也会说，我在中国，我没有在美国，我怎么去使用这张卡呢？其实很简单， BOA 的银行卡是可以直接去绑定支付宝、微信来进行消费的，每个月拿来买东西，充充话费，消费个几百美元就可以了。第3类就是比较简单的问题，可能小伙伴登录账户的时候，平时都是用美国的 IP 登录，今天可能突然忘记开代理了，然后直接用中国的 IP 登录，这个时候的话就会账户被锁定，因为银行会觉得你平时都是在美国登录，怎么突然到中国了，是不是账户被盗了？遇到这种情况很简单，我们只需要打电话给银行客服劝一下，是自己本人操作就可以了。所以使用网银的一个关键就是我们一定要保持登录 IP 的稳定。有很多小伙伴可能去买了机场的服务，很多机场它是动态 IP 的，可能这一分钟 IP 在纽约，下一分钟 IP 就跑到洛杉矶了，这样的话是非常不建议大家去使用的。最稳妥的方法是大家可以去按照我的这个视频教程去自建一个美国的独立 IP 代理，每次使用就用这个 IP 来登录就可以了。比如说我自己用的代理软件是 Surge， 我专门去设置了一个域名规则，把 BOA、花旗、Capital One、AXA、Cboe、Passbook 这些银行的域名全部设置到银行的分组，银行分组的 IP 专门走我自建的 IP 地址，这样就能做到万无一失。另外有小伙伴问，开 BOA 可以收虚拟货币交易所的资金吗？答案是可以，只要你的交易所支持提现到美国的银行。如果你是一个炒币的小伙伴，这个月做空赚了2万美元，想要功成身退，那么完全可以把钱提现到 BOA 的银行账户，用来消费或者储蓄。但是很多小伙伴并不是仅仅的操作提现，而是想把银行账户变成一个虚拟货币的走账工具，这样就非常危险了。典型的行为是，今天上午交易所提现了2万美元，下午就马上转走了，晚上再提现1万美元，第二天又转走了。这种行为其实就是上面我讲的频繁的大额转进转出，是会被风控的。银行再一看，转钱进来的是加密货币交易所，这不明摆着是洗钱行为吗？不封你的账户反倒是奇怪了。其实总结起来，只要我们不做这3件事情，
BOE 的账户在中国远程使用起来是完全没有问题的。第一个就是保持登录 IP 稳定，第二个是避免频繁的大额转进转出，这种不符合美国人习惯的操作会让银行觉得是诈骗或者洗钱，然后直接关闭账户。第三就是保持账户活跃，每个月一定要登录网银，也一定要消费几笔，不要变成休眠账户。以上就是本期视频想和大家分享的 BOE 使用2年的复盘。如果大家有更多的问题，或者想要开 BOE 的美国银行，可以在下面留言，或者通过视频下面的联系方式找我咨询。如果觉得本期视频还不错的话，欢迎点赞、订阅、分享。那我们下期再见。